江水退去，我们沿着沙滩呢，今天来到了这个两端已经断流的大沙坑啊。水呢，据说还有6、7米以上，但是今天风大，而且呢急剧降温啊，看看今天我们能不能挑战成功。就在这底下，我们来找个钓位吧。江边上呢有那种大江扁啊，它喜欢吃这种玉米。今天我们就用玉米来做窝，玉米来做钓。剥了一个新鲜的玉米啊，然后加入一些煮熟的玉米。风大，这个勺子它肯定是打不出去的。今天我想一个办法，加三体啊，靠三体的粘性啊，把它们转成团。为了增加这个幼鱼呢，还加入一些很香的酒米。这粘度好像有点不够啊，转不起来。我再撒一点点纳斯粉啊。底已经扎好了，瞄准我的浮漂，1个、2个、3个团子。今天用的是8.1米的仗剑啊，直线是1.2， 9号的钩子，饵料呢是玉米，底钩是挂这个新鲜的玉米啊，把这个尾巴剪掉一点，露出这种香甜的汁水。然后呢，它这个玉米啊，它会方正一点，扬竿的时候不容易缠绕啊。上钩呢就挂这种熟玉米，看它吃哪个。虽然这个沙坑呢已经断流了，但是今天风特别大啊。我是正常调钓的，带钩调的是4目，看一下它走不走水，先钓着试一下啊。水深呢接近有5到6米了。中了，来，上了今天第1条鱼啊！今天太不容易了啊！温度呢还在降，时不时呢还下点小雨，风力呢也是越来越强啊。河边上好多钓友呢都太冷回去了，我们坚持啊，钓了1条鱼了。这个风浪呢越来越大，我把我的子线组啊做了一个改变啊。钩距放大了啊，20公分长，更关键呢是在底钩这个位置啊，就绑上了一个小铅，它就能够抓地，能够定住线组啊，不然是没法做钓的，一下子呢可能要漂很远。走你！哎，又来一个！哎呀！这个大一些了，看看，这个好像吃的是上钩啊，吃的上钩，吃的这个熟玉米，这个状态呢，底钩它肯定是落底的，这个上钩啊，它可能呢就在离底的位置啊飘来飘去，哎呀，可能也容易让这个扁鱼发现啊，太活跃了不好摘钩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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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给口好猛啊，吞的钩子都不见了。好，第2个啊，小的，第3个。哎呀，口比较轻哦。这个风浪大呢，不仔细看，有时候它不如平常那个动作那么明显。有时候在江里钓鱼啊，那个漂点的老高了。哎，每次都挂得这么牢。这个钓玉米吧，钩子还是要大一点。钩子要是小的话呢，经常它一甩一甩的就钩脱了哈。再来挂一个玉米。今天的鱼口啊，确实很稀哦。大家在江边上钓鱼钓久了呢，都总结一个经验：风和日丽的时候啊，那个鱼口就好。只要是突然降温、下雨，包括就是像今天这么大风的时候呢，这个鱼口就很差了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啊，我觉得可能是这个大风啊，把这个泥沙搅起来之后啊，这个鱼它就不下底了。钓友们说是什么原因呢？反正我是搞不懂的啊。
确实这种风天，它鱼口就是少。来了，来了，哈，哈，终于有点小连杆的感觉了啊！我感觉现在的风啊，虽然似乎还没有小，但是它不像上午那个风是凉的，带着细雨。现在的风呢，这个鱼，哦吼，跑了，至少我钓上来了啊！子线崩断了呢，哦吼，这就麻烦了。这个子线我是现场绑的，刚来鱼又要耽误我10分钟来绑子线了。刚来鱼还把我的子线打断了，那我呢就先来补点窝啊。这个江面其实还是很大的，有1-2公里长。来鱼的话呢，就不是一点点鱼哦。我再来打点窝，把这个鱼留住啊。嘿，又现场绑好了一副子线，刚来几条鱼就断我的子线。你看这个事情恼不恼火？还不知道这群鱼走了没有啊？来了！哎呀，终于又搞一条，嘿嘿。自从补了那个窝啊，1个半小时啊，没有上鱼了。如果说再给我一次机会，真的，这种情况哈，我再也不会补窝了。也许是这个江里的扁鱼啊太胆小，一补窝来了，那有限的几条鱼都吓走了啊。刚才这条鱼啊，我注意了一下啊，吃的是上钩，上钩是离离的，就是说这种江里的鱼啊，确实它也吃离离的饵料，但是今天总的来说啊，还是吃下钩的稍微多一点。哎呀，终于又来一个！哎呀，好难哦，今天的鱼，抄一下吧，抄一下，别让它脱钩了。不要再崩断我的子线啊！太阳在那一线沙丘后面似乎露出了亮光啊，可能明天呢又是好天气了。但是今天一直守到5点半了，风还是这么大，今天这个碗口看样子是守不到了，收吧，今天战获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可怜的6条鱼，而且大部分呢就是说下午有一阵子的时候钓到的，那时候连杆了，还在想啊，要是说当时那个子线不断了，把握好机会，也许今天能够干到10条的。真的下次了啊！